新竹县竹东顶个月查到有人放杀掉猫瘟的猫仔，真正咧饲的时阵环境嘛真垃圾。刚才经过动物病院的拍拼，这款猫仔已经恢复健康。大大蕊的目睭，佮加上无辜的表情，这猫仔伫市面顶拢真名贵。不过伫个外围进前，互人发现受到不当对待，有的佮破病真严重。但经过治疗，总算是恢复健康。每一只我们都会先做那个就是猫瘟的检测，然后在这边的呢都是一些阴性的，就是比较没有受到感染的。然后有受到感染的呢，我们防治所是已经都带去那个动物医院做处理了。新竹县家畜疾病防治所表示，这猫仔原本的生活环境有够垃圾，唔但造成猫仔破病，有的甚至死亡。针对涉嫌弃养的人，会依照违反动保法。罚13万。我们带回来之前不好的状况，我们曾经有看到，猫呢是有时候整个毛都结在一起之外呢，而且它的大小便有时候就是你看到它那个就是很不好的情形，以及它眼睛都是分泌物，这整个连在一起。因为这猫每一只市面上化价拢要5万至10万，所以有人非法养殖。家畜所表示，安尼唔但犯法，可以造成流浪动物的问题，提醒民众唔通做这款买卖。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。